我们下一场打 RNG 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准备的东西，我们需要注意的地方就是，首先 RNG 的下路两个人吧，因为他们两个人，拿到优势之后，他们辅助特别喜欢小明选手特别喜欢游走，我们要注意的是他们拿到优势之后辅助的游走。第二是他们下路如果是劣势的时候，他们会想办法换线，然后他们会上来打先锋这种。我觉得要注意的是他们下路的动作。我想对我们队友说的话是，我觉得我们只要相信自己，相信自己的队友。其实我们是肯定能进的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每个人的实力肯定能进协赛的，我们在协商也能取得比较好的成绩。每年，今年每个选手状态都特别好，所以我希望我们一定要好好加油，一定能进协赛。LNG 战队的话，就是从季后赛一路冲上来，然后我也看到了他们的冲阵体系玩得非常不错吧，然后也要小心提防他们的中野的前期节奏。我们在这两个方面处理好的话，是可以赢下的。我觉得在面对 DONB 的时候，在英雄选择方面，只要不踏入他的领域的话，我们的中野会比较好打一些。最后一场冒泡赛四号种子名额，我也希望就是我的队友们不要有压力吧，然后。不要给这次夏季赛留下遗憾，然后我也会加油努力开着你们的。浪费时间就过来，一看你正好划过来，然后我逼你一个闪现，我立马走，对，根本没断自己节奏。哎、下路小明就是血量比较低，赶紧一个变羊，又猴子来了，但是视野看到了呀，塔赞也来，塔赞也是取消回城了，见面了，可能想动小薇啊，小薇自己被打断了，卡的非常完美啊，如果能救下来吧，小薇这边还有一个闪现，一个水炮要逼了，哎，这边小明是没交出自己的闪现，被水炮泡了起来，这个水炮给的很硬、啊，而他过来好像没有人知道，这个线是往外面推的，呼吸哥也没蓝了，上去先打一套，哇，这一波呼吸哥很硬，他没有往前怼，他直接是溜的怼的，所以对应币这波也抓不掉了，舒服的无敌。看这波，主要这个柱子立得好，对，把他 E 技能给打断了。对，他想先用 E 做位移，然后再拉开这个水炮。哦呦，极限距离啊！卢娜先去起飞，卢娜早点去站中线，这个组合的作用才能打到最大化。但说实话，先锋蓝色方不好争啊！哦哎、又碰到了，打治疗了，要打到底吗？想追？两边都是把两个招式技能用了啊！是的。哇，绿毛的泡泡好吓人、啊！绿毛今天其实状态我看一下挺好的，对，他前面两把我血不大，扫直接血逼出一个闪现，这波很，我来配合拿塔皮了，打着封一下，嘎啦还在这附近，但绿毛没血了。这边一个水炮也是被小虎拉开，小虎这波打得不错，直接到绿毛死了，但是小薇这边只有没六级，被柱子又立了一下，等会儿养下下路，对。他一开始可能也觉得嘎啦回家了，而且不知道小虎低身就在这儿、然后绿毛直接被一个贴脸亲变羊跑不掉这波，然后变羊连闪都交不出来，是哇，两边的中单啊，这把确实 RNG 这个阵容虽然一直哎，先看一下这波啊，魅惑到了，柱子顶一下，打个大吧，最多永装打出来，最多最有了，哇，上路对线舒服呀，但是对面来了，哎，这波有机会。打着过来做滑板，阿拉这边没什么蓝料，交一个闪现，打到被炸开，但是这个人头还是要拿下的。蹲一兵拿到这个，我来蹲一波嘛，这波先送进去，要不要把塔拆了？14分钟了，来了，滑过来，狂风两枪，没死，死血了，是，反正狂风好了，打着好了，就过来找一波机会，偷一套，偷一波钱。哎，小薇被发现了，但是没抬到，这没抬到，那这样的话他也不敢轻易的交技能，因为毕竟有塔石阵。
中路泽利开大了，把 Light 逼走了，哦，小虎也开大了，打了一波，小虎我继续说戏吗？等这个酒桶结束来了，柱子卡来行啊，可以要交闪了，可能黄蜂切脸来，哦哟，这口酒，这口老酒，直接给抬起来了，这样的话 Light 现在是没有主动性了，过来打一套 Gala， Gala 这边也是没有大招的，不过小威过来好像自己可能要被留，开个大招往后拉，他的啃了一口，连续开大招过来，是有王冕的，看这边先手给谁，小明没有抬到，这样的话两边互换了攻技能，谁都没死掉，这一波小威绕了这个位置啊，哎，不会一个惩戒了吧，哦，还好这边成功拿掉，能留吗？留不太住，不太好留，直接交两个人。我感觉 LNG 的想法是中路找波机会，然后二线快把一塔拆了。哎，这波抬回来，狐狸打了一套，伤害不够的，就换换血量吧。对对，小兵也来了，可以帮忙挡一下。大家想那么的后期乏力，他后期主要是贾克斯还可以，洗一套，柱子立的可以啊。嘎啦的一技能也是交了，然后露露大招也交了，直接先锋撞中路，这个上一场比赛心心念的中塔。这场先锋得撞了，得撞出来，还是拆不掉，对，还是拔不掉，拿小龙吧。哦，这不是上一把的血量吗？不好的回忆，不好的回忆。打来这个位置，哎，只能逼闪了。哦，这边一技能还有三秒 CD， 好难受啊！小虎这边有大招的，先拉开，但 Light 这边还是点残了小虎。哇，那伤害太高了。这里的话应该是可以回去拿小龙了，还是说先把中塔拔了？中塔保卫战呀，对于韩国来说。又守住了这波中塔，而这个回来把视野排掉，依然是没有中大龙，但是想利用大龙这里排，哎，这波小虎的位置没有被抬到，抬到的话就直接死了。是的，左边现在伤害是溢出的，过去想牵清了一下巨魔，但是比较肉啊，就是永双控制了一下，两边都在换血，也在旁边虎视眈眈，又是一发岩突，这个岩突突到的话就要出事了，到底哦，那不想打到底的话，其实这波 RNG 完全可以撤呀，因为你又留不住我，对吧？主要还是没留能力。其实我觉得刚才可以直接打到底，我觉得可以抬到了呼吸。要有闪现，应该是死不掉的。死不掉，啊，我觉得估计得先去处理兵线啊。哎，这个处理兵线会不会碰到贾克斯？再找阿乐，阿乐藏在了这里面。哦，这个阿乐刚才如果打小威，小威这波很危险，啊。对，小威这波可能要出大事的。而且这个墙反而把自己封住了。对，这个墙可能是抬过来了。这波好像精神还没好，得一个大招，好像活不下来了。呼吸哥死掉了，变羊了一下兵。嘎啦，阿乐这边跳过来，有个大招可以往后拉。伤害还是不太够，能打死阿乐。狐狸好像真的想进去抢啊，只能抢了。现在感觉还是不要尝试了吧，再死的话感觉要，哦，好打大龙了。巨魔拿下了小龙，已经停牌了。换过来蹲第二波，阿乐进去探，阿乐是很肉的，进去其实没什么事，把你们往前开。德雷开大招往后拉，这边猴子已经是被打残了，小明的话也是倒掉，小虎这边是被打出了三段大招往后拉，阿乐再次跳了过来，永双留一下，但他实在太肉了，赖特直接滑了过来，去大招炸一下，中路大招很一般啊，赖特这边全杀了，卢现在拆掉德雷以后，直接可以开大龙。这里阿乐又来了，哎，一打四嘛，这么嚣张，就真还打不过他，哦，还真不敢跟他打，打到底感觉 RNG 这边反而要出事，对，都没钱。但我觉得如果两个打野都是穷哥们的话，又来了，哦，直接秒了，但是赖这边被定到了，他有复活甲的，他有复活甲，小贝是被打出一个甲后，侧翼的话，阿乐直接一个人单防鬼子，娜美回来奶一奶吧，问题不大，这两个人拿阿乐是没办法的呀，是的，还是别打他了。这边应该是一米哥一个治疗，抬了一些血量，小虎也是过来想清一下，但是小虎自己也是被逼出一个闪现，下一波兵线这个中路就保不住了呀，又来卢仙一个滑步直接下出了甲方，还想阴人来了，帮帮肉，哦哟，甲猴带真猴要一起杀了，交闪现了，这不雕感觉甲猴真猴一起死，零点一秒就没了。但说实话，这甲猴也没了，露露大也没了，闪现也没了，这波团怎么打的？呼吸被柱子卡住了，大招也掉了，有指压板不敢用 E， 吃了一套伤害，半血了。娜美大招给一下，有这个娜美大招是为了防止对面追击来保的啊。小威想最后开一波了。下的超级兵都到位了，是的，然后呢一步下来跳过来晕一下 Breeze， 先给一个盾，小威的话只能一小兵往后拉，
这边的话直接开转了，得往后拉，没办法打先手了。阿拉再跳进去，想晕小飞，阿拉有点像战神啊，还有一个复活甲死不掉。Breeze的话精神已经交了，变成一下 Light 了，在那边开一个进化解一下，阿拉再一个反击风暴往后跳，还没死这个阿拉。三路被迫呀，超级兵已经续上来了，现在正面的战场，你纵然能阻止，嘎啦想下被秒了，嘎太痛了。打不了，打不了，小兵这边也跑不掉。正面小虎开一个金身，只能等死。卢锡安收获了一个 triple kill， 让我们恭喜 LNG